世人皆爱财，却不知道财从何来。佛告诉我们，财在我们命里，命里没有财，就算金银珠宝就在眼前也无法得到。倘若得到了命里没有的财，那么灾祸迟早降临。假如你命里有福报，走到哪里都会有福。古人也说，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一个人命里有多少钱，其实都是有定数的，脚踏实地，积德修福，命里的财才会越来越多。你知道吗？有的人贫穷呢，那是老天爷在照顾你。如果你不相信，听我讲完这个故事，你就明白了。说古时候有一座财神庙，据说很灵验。有一天比较清静，财神爷和财神奶奶就在那聊天。财神奶奶对财神爷说，为什么有钱人来求财你就散财，穷人来求财你却不管呢？财神爷说，这都是命中注定的。财神奶奶说，我才不信呢，天天晚上回庙里的小乞丐兄弟，你看他们多可怜啊，你为啥不帮他们呢？财神爷说，试过你就知道了。于是财神爷将一锭金子放在了乞丐兄弟回庙里必须经过的桥上。这兄弟俩走过桥头的时候，哥哥就说，弟呀，咱俩装瞎子过桥，看谁走得快。弟弟说，好。于是他们就闭着眼睛从金子旁走了过去。财神爷说，怎么样，我说的没错吧？这就是命。财神奶奶说，你把金子放在桥上，那么小，谁能看得见？把金子埋在香灰里，他们每天回来都会取香灰取暖，肯定能看得见。财神爷叹了一口气说，这样你会害死他们的。财神奶奶不解，他们发了财，应该过上富裕的日子，怎么是害了他们呢？财神爷无奈地摇摇头说，好吧。乞丐兄弟俩打打闹闹的就回到了庙里，习惯的扒香灰暖手，一下子就发现了金子，高兴地蹦了起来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，咱兄弟俩呀，把这金子给分了，买的买房娶媳妇，从此咱俩就是富人了。财神奶奶得意地看着财神爷，财神爷却一直摇头叹息。忽然哥哥说，弟呀，你出去买几个饼子回来，咱们庆祝一下，然后咱们俩把金子分了。弟弟说好，然后就跑了出去。不一会儿，弟弟兴冲冲地推开门说，哥，饼子买回来了。这个时候，躲在门后的哥哥举起顶门棍，一棍子把弟弟打死了，然后拾起饼子一边吃一边说，金子是我一个人的。忽然他捂着肚子扑倒在的，也死了。原来弟弟在饼里放了毒。这时财神爷说，看看，本来兄弟俩天天乞讨，快快乐乐的能过上一辈子，结果一锭金子要了他们的命。财神奶奶叹气，无奈地摇了摇头。有缘人，古人有云，德不配位，必有灾殃。
金钱在很多人的眼中一定是越多越好，人们将成功和金钱紧密地联系在一起，大家都觉得成功的标准就是有钱，但实际上不是所有人都适合发财，平平淡淡的过日子才是最幸福的。一生能发多大的财都是天注定的，是你的跑不了。我们来听个故事。从前在陕西省潼关有个姓张的员外，家资万贯，非常的有钱。在他50岁那年，老年得子，那份高兴劲就甭提了。这张员外他热衷于心想之术，把几本柳庄、麻衣、易经研究得很透彻。他算过自己的八字，得出命中不该做官却能致富的结论，所以一心经营祖上遗留下来的几顷田地和一些生意买卖，果然逐年累月，越来越发家，不消10几年就成了当地首富。现在儿子也有了，后继有人，心满意足。在儿子周岁那天，员外虔诚地把儿子生辰八字仔细盘算一下，不由大吃一惊，是8败命，不但保不住他的万贯家业，就连张家这一脉也到此为止。张员外毫不伤心，张员外给儿子取名立德，以为冲喜，他想能有个命好的儿媳妇，也许可能挽回儿子的命运。从此张员外时时留意，只要和他儿子年龄相仿的女孩子，千方百计打听人家的八字来推算，一心想找个命好的儿媳妇。张立德7岁了，命好的儿媳妇仍没有找到。这天，张员外选个黄道吉日，带些银子，骑匹小白马出潼关，信马而行，到关外寻访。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终于让他找到了天下少有的天赋命。这一下子可仿着了，不要说8败命，就是10败命也搬得过来。这小女孩名叫丁小娟，今年7岁，父母早亡，跟着奶奶相依为命。张员外跟丁小娟的奶奶提出要丁小娟做儿媳的意思，这丁大娘一听是关里的大财主张百万，哪有不同意的，说了几句不敢高攀的门面话，就答应了这门亲事。一切谈妥后，张员外带着小娟一同回关里去了。回家后，张员外就让娟和立德一同读书，他们俩倒也相处很好，青梅竹马，感情与日俱增。不料张员外刚过花甲，却因操劳过度病倒在床，虽然请遍远近名医，无奈病入膏肓，不到1年弃世而去。张立德16那年，母亲为他办了喜事，来年母亲也离开了人世。张立德渐渐变得怂散起来，和富家子弟来往饮酒，甚至到赌局，吃喝嫖赌无一不精。家里有的是钱，1掷千金，毫不吝啬大把银子流水的淌走。不多久，10几处生意和100顷良田尽属他行，连家里的名画古玩也卖得精光。这天，张立德回到家里，他把所有的不幸都怪小娟，
说他哪有什么天赋命，分明就是个扫把星。于是从袖子里拿出一张休书，要把小娟休了。小娟接过休书，眼泪汪汪地说：既然这样，我走好了。不过当初公公骑着那匹白马把我驮进你家，现在马也老了，没人肯要，我想把这匹白马牵走，你看行不行？张立德满口答应。第二天一早，丁小娟烙些饼，拿了些咸菜，又带了几件随身衣服和几样首饰，还有20多两私房钱和1块金子，来到马房，把一切准备齐全后，跨上白马说：白马呀白马，当初公公骑着你把我驮走，从现在起，你走到哪里不肯走了，那地方就是我的归宿。在河边我就跳河，在树边我就上吊，在山上我就跳崖，我的命运交给你了。说也奇怪，老白马似乎听懂了他的这些话，竟点点头，长嘶一声向前走去。这天傍晚，走到一个大约20多户人家的村子，村子旁边有茅草屋。就在这时，怪事来了。那匹老白马走到这间茅草屋前，一步也不走，连连摇头，闪闪鼻孔长嘶几声。小娟皱起眉头想，白马不肯走，莫非这里就是我安身的地方？她又拉了几下缰绳，老白马不但不跟着他走，竟退了几步，晃头甩尾地躺下了。就在这时，小娟感觉眼前一黑，昏倒在地。这茅草屋的主人发现了小娟，就赶紧把她救回了家。茅草屋的主人姓朱，15岁嫁到高家，丈夫出世的早，自己一个人含辛茹苦地把儿子德成拉扯大。儿子长大后以打柴谋生，现在德成已经26岁，他爹死得早，穷得连媳妇也娶不上，母子俩相依为命。丁小娟醒来后，把一切经过详细地告诉老太太。老太太愤怒地说：既然张家少爷不成器休了你，我要你做我女儿吧，以后你就在我家住下。于是小娟就在朱家安身了。娟和德成日久生情，慢慢彼此相爱。老太太也是很高兴，就跟他们俩简单的办了婚礼。有一天因家里穷，没有米下锅，半夜时老太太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小娟会意到老太太的心情，便坐起来，从包袱里拿出从张家带出来的私房钱，1块金子递给老人说：娘，我这还有点钱，先拿去用吧。睡在房子另一头的德成这时也睡不着，他从来没有见过金子是什么样的，他也起来过去看了看金子，直愣愣地说：这是黄金吗？后山里多的是。在小娟的问询下，德成讲了起来，那是早几年的事情。有那么一天，他正在打柴时，突然变天，顷刻大雨滂沱。德成跑到山坡大树下避雨，无意间发现荒草荆棘丛中有了山洞，钻进去一看，有2、3间房子大的石洞，四壁光溜平展，
在后壁堆了些石块，因为无事便拿斧头随便敲了敲，听出空空的声音。他奇怪地搬掉石块，又出现一个小洞，爬进去竟什么也看不见。再进去20-30步可以站起身来。他用火镰点燃了纸捻，在微弱的火光下，看见满洞都是小长条、小马鞍形、长方形的东西，拿起来沉甸甸的。他就每样拿了一个爬出小洞，在大洞口一看，是黄黄的，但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不能当粮食吃。于是又送到小洞里，照样用石块堵上。这件事不但没有告诉别人，连他母亲也没说起。听完德成的这些话，小娟猜想到可能是谁家的窖藏。德成妈说：“我说小娟呀，还是你和德成一同去吧，要真是金子，以后慢慢的搬回来。”第二天，他们俩翻过小山，涉过溪水，左绕右转，来到大树下，拨开荒草荆棘，就看见这个小山洞。他们俩进去后，德成搬开厚重的石块爬了进去，很快把里面的东西拿了出来，递给小娟。小娟拿到洞口一看，天哪，正是金条、元宝和金砖。高兴地忙叫德成装上1篮子金条和6块金砖，把小洞照样封好，并且吩咐德成说，除了母亲外谁都不能说，等造好房子逐步搬回去。不到1年，10几间宽壁明亮的瓦房拔地而起，四周还砌了一道大围墙。此后，他们暗暗把山洞里所有的金子全搬回来，从此成了大富之家，比过去的张百万还要富几百倍。接着大兴土木，花园、楼台、亭阁逐步地造起来。德成在关里开设了不少店铺，真正是日进斗金，越来越富，地里收成也好。小娟只收很少的租，店户家人口多，劳动力少的人家不但不收租，还不断地救济他们，群众自然感激万分。事过2年，当地经年不雨，红日当空，赤地千里，土地龟裂，靠土地为生的农民一无所成。小娟和德成说定，就在靠近潼关附近的荒场半洲场，还搭起几10排芦席棚，铺上干草，让远道来的灾民住宿，每天发给2顿稠粥，不管男女老幼，每人每顿1瓢。这下子来的灾民多了，总有几千人。一到吃粥时，上面几口大锅前全是领粥的灾民。这一天来了一个衣衫褴褛、邋里邋遢的人，他不是别人，就是那位耗尽万贯家财的小娟的前夫张立德。他到粥榻时已是傍晚时刻，下午的粥早已发完，他只好紧紧腰上的破袋子，也不问别人，更不挤进热烘烘的芦席棚里去，就躺在棚外等明天上午再吃。当天夜里下起了大雪，张立德肚里空空的，饥火难忍，从此再也没有醒来了。有缘人
一个人一生的财富多少是有限的，虽然勤奋可以积累小富，但大富是由命运决定的，而命运和一个人的德行是紧密相连的。正如一句谚语所说，你永远赚不到你认知范围之外的钱，即使依靠运气，依靠钻营，暂时可能赚到一些财富，但最终还是会因为实力不足而失去。德是根本，财富是因为品德的需要而来帮助自己的，这叫做以财发身，而非以身发财。了凡四训中有言，百金财富必是百金人物，千金财富必定是千金人物。许多人都希望自己可以财运亨通，可在渴求的路上却常常身心俱疲，力不从心。殊不知富贵其实就在我们的命里，命里若没有富贵，就算财富近在眼前也触及不到。倘若命里有福，何时何地都能遇见福报。一惜福者享富，古人云，人心不知足，常逢灾与愁，不知命不知足，就常会为自己带来灾祸与烦愁。因为人这一生所享受的衣食财禄都是福报，都是有定数的。假如只知放纵奢靡，即使再富有，福分再多，也将挥霍殆尽。相传有一位相士见到李林甫时，言其有30年太平宰相命，可谁知李林甫没当上宰相多久，便被抄没家产，削去官爵，待在见相士时，李林甫指责其所说不准，相士反倒说，相公确实有这份福报，可你却不曾珍惜。你一碗鸭舌要用上千只鸭，一盘鹅掌要花100两金子，又广搜珍宝，纵情声色，这些所享受的早已超过应享有的福分，所以才会沦落到如今的境地。李林甫听罢，羞愧得无言以对，不知足，不珍惜，所想到的福就会变成消减富贵的祸。所以生活中许多人的富贵转瞬即逝，飞来横福，不久也成飞来横祸。有道是，节衣节食，不为惜钱，乃惜福。懂得知足，才是真正的富有。学会惜福，才能真正的富足。人到中年，有一颗知福惜福的心，不放纵，不骄奢，才能让命里的福分细水长流。而厚德者养贵，古人云，富贵名誉，自道德来者，如山村中花，自是殊须繁衍。人这一生，唯有深厚的德行，才能承载万物。所以你有多大的德行，便能养成多大的贵气，吸引来多大的富贵。假如德行不够，哪怕侥幸取得一些成果，福缘也照样浅薄。明朝有个商人，曾在扬州附近经商，因此结交了很多的朋友。当时他有个老顾客是做贩盐生意的，因要回关中，
路途遥远，携带不便，就将一大笔财物留在了商人家里，请他代为保管。可谁知自盐商走后，商人左等右等下，也一直没等到人来。因为怕出意外，于是他先将钱财尽数埋在花盆里，同时派人去关中寻找盐商的踪迹，直到找到盐商家中，才知晓盐商已经去世，并且由于去世的突然，也从未和家里人提起过这一笔财物的去向。可商人还是将这笔财物如数转交给了他的儿子，自此两家的往来愈发密切，而商人的生意也因此打入了关中，越做越大。那些外显出来的富贵，其背后往往离不开德行的支撑。古人就曾说，大德得其位，得其路，无论何时，修一个好人品，必能真正吸引来最后世的福气。所以成事之前，要先将人立住，能力或许可以让你走得更快，但深厚的品行才能推你走得更远。三，种善者培福。易经说，天道酬勤，人道酬善，人心存善，福报也就愈丰厚，财富自然也会向你靠拢。曾看过这样一个故事，战乱不断的年代，米价越来越贵，许多人都吃不起饭，但也有更多的人想发战争财。其中就有一家卖米的掌柜请来一位师傅，将自家16两一斤的秤改成了15两半一斤。没过多久，这家米铺的生意越来越红火，甚至许多的人宁愿走远路也要来他这儿买米。看到赚的钱越来越多，掌柜不禁再一次饭后得意地向家人说道，生意能这么红火，说到底全靠这杆15两半一斤的秤啊。结果刚说完，女儿就直言请父亲原谅。原来那日做秤的师傅来后，女儿又悄悄在私下嘱咐道，我爹年纪大，有些糊涂，他以为一斤只有15两，其实是想做一杆一斤16两半的秤，而米铺也确实靠着这杆秤兴旺。可靠的不是少半两的精明，而是多半两的善心。人这一生靠聪明，靠运势，靠人脉，或许能一时显赫，但长久的福音离不开善心善行的培植。老子就曾云，天下皆知取之为取，而莫知与之为取。生而为人，我们总以为握在手里的东西才是自己的，却不知道得到之前要先付出与给予。喜欢助人，运势就越来越旺；喜欢感恩，回馈就越来越多；喜欢分享，福缘就越来越足。爱出者爱返，你这一生所能拥有的一切，都是你平日里善心善行结出的福果。班固说，一日一钱，10日10钱，绳锯木断，水滴石穿，人一辈子。钱财富贵，福缘果报，其实都是自己的因，自己的果。你会不会富贵，
你的命会不会好，就看你平日里珍惜了多少，付出了多少，积累了多少，又给予了多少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回复一句知福惜福，积德行善，祝福有福之人命运会越来越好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